一支失語的交通燈，一支失語的交通燈，在海上的十字路口指揮廊，針密堆砌的防波堤，說述自己的寓意。攝氏39度的海馬回篩選記憶，一陣痙攣，讓身體往海床下降。我祈求聖賢智者放出白鴿，腹腔裏卻飛出倒鴉，一顆鬆弛的心臟，一張張空白的醫生處方，催促且監督我寫篇值得吟唱的母字，必須用腹語朗讀這些曖昧不明的句子。或許所有的後代都有同感，強酸毀掉了浮游的青春，靈魂被肉體圍攻，趕路的人被方向所騙。很多年以後，才發現足跡的本質很是迂迴。畢竟咒語無處不在，再浩大的清流也分辨不出純種的愛慾。紅樹林全結出結紮的果實。雅典哲學家明天的辯題：城堡剩下多少貴族？文學家為何喬裝成另一位文學家？人工智能否代替我的輪迴？據說有一種聲波可以把雨水鑄造成月亮。當麻醉劑浸沒了我的意識，我跟稱為我的這個物種便會從陸地消失。在登山者永不能登頂的耶路撒冷，長居仍是禁忌。上了鎖的約櫃，由支無名手指的分界約束時間。這城市第一次下雪的時候，游牧民族就注定誕生。患有阿茲海默氏症的指南針，以為方向可任意揮霍。這痛楚如一匹馬的叫聲，在草原上似乎存在過。一望無際的骸骨裏，等候重建的人群。閉上嘴，一切吶喊聲都氧化。未來現在就滄桑，想在你懷中得腐敗，但虔誠的禱告都變成了飄木。白色的乳膠漆凝視着頹敗的牆，世上一切的痕跡都是獵物，甚至那些沒有形狀的旋律，街上的噪音，青春的猖狂。文明與愛情是同質的，因為我們對年代的把握不大。或許很多很多年後的某個早晨，獄長會告訴你特寫的消息。不見盡頭的新道路，你的體溫可能不再敏銳，信號山的信號岌岌可危。陽光把你臉上的光彩結霜，把許多破裂的眼淚拋進湖裏，讓它發出稻田燕子般的歌聲。那聲音是比較可靠的地圖。背誦這行星的聲音，就是背誦這行星的求生信號。我們都知道潮汐的週期，也了解大海總有天死去，但仍默默的指揮着海浪，儘管不斷被陸地稀釋、侵蝕跟抹黑。生命是久少必失的結界，為此曾消失的一切，向空中擲一枚錢幣，點一盞左搖右晃的七星燈。